疾风般一样的奔跑，天际几度狂飙。昨日的光荣已远去，梦想闪耀，光芒万丈。什么岁月山高，见证力不小，真正的英雄已苏醒。上战场而呼啸，小心暗黑魔道，路就在未知的前方。把路去变动，忘记昨天的伤痛。快速的平庸，放肆的时空，热力喷涌，看那天与地震动。迸发把梦想，把正义，心里光懵懂，追寻自由的山峰。我是世界最无尽，爱的道理又无穷。精明若剑，小心中能长久。去追爬不悔的正义。上折回顾，突破天眼幻境的星罗班与彤彤齐心协力，净化了天眼，最终战胜西门。随着西门心中混沌枷锁的消失，曾经的真相也浮现出来。原来西门早年前已经预知了暗的入侵，而彤彤最终会因为拯救眼宗而牺牲。原来西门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守护彤彤。第32折，自由，眼宗重获解放。他说的没错，眼宗不能屈服于混沌。身为宗主，这些都是应该做的。这次选举之后，我便不再掌管眼宗。弟子们需要彤彤这样一位能为眼宗挺身而出的宗主。可是彤彤他……面对混沌和魔物也是，一定要早做准备。当然，这些全部都建立在你预言准确无误的基础上。西门，还有一点你要明白，无论预言的真假，只要你企图改变你所谓的预言，就会把整个眼中的安危牵扯进来。也许未来会如你所愿，也许得不偿失，也许你预言到的是对眼宗最好的结果，这些都是你无法确认的。所以，对于预言，我们从不轻易冒险。那即使来的那个人是……我是说宗主的选举是所有眼宗弟子都可以参加的，对吧？没错。那宗主，我先退下了。西门，成为宗主的那个人，要时刻做好为眼宗牺牲的准备。你明白了吗？多谢宗主指点。西门，我错了，下回再也不……喂，你没事吧？嘿嘿嘿。你呀，我还以为我偷懒又被师傅抓到了呢。哈哈哈，怎么又在偷懒啊？居然还有这种童书！还有更有意思的呢，你看。哇，原来之前制造幻境的也是你！放心吧，如果真是这样，我会保护你的。可是，当然也会保护好整个眼宗的。
西门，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我要让更多的混沌……眼宗被混沌侵蚀的还不够吗？可别这么说，所有的事都是你一手造成的。我绝不会再成为你们的傀儡了。总有一天你会再臣服于我们，眼宗也是一样。不，眼宗绝不会再屈服于混沌了，因为真正的宗主已经回来了。他们一定是成功了！乌鸦姐姐，乌鸦姐姐！啊！眼宗城！你看，看呐，看，你快看！我知道你一定能办到，天才哥哥！彤彤，西门，我最后还是没有抵御住混沌，让你失望了，对不起。作为宗主，没能保护好眼宗，说到底，这宗主之位本应该是……西门，我已经决定和星罗班一起离开眼宗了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！不如西门也一起。彤彤，你万万不可现在离开眼宗啊！尽管我已经摆脱了混沌的控制，但弟子们恐怕对我会不太信任。他们需要一个新的宗主。西门说的有道理。眼宗刚刚恢复和平，很多事都需要处理，光靠西门自己怕是忙不过来。是啊，万一魔物还没有消灭干净，你们互相也有个照应啊。那就当是为了眼宗，我以后再去跟你们会合吧。只怕到那时候，暗早就被我给消灭了，你就用不着。小青姐姐，丸子，你这自大的毛病什么时候能改改啊？还有，关于新宗主的事，还要等我在训练场胜过你再说。好，听你安排。干什么，丸子？我们还有要事在身，就不宜久留了。你放开，你放开！白糖，白糖，白糖！既然如此，我们就不强留了。实在感谢几位，我眼宗不会忘记星罗班的恩情。别这么客气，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。只是肚子有点饿。正好我们给你们准备了一些点心，带着路上吃。这个给你，来。太好了！这些点心只要吃1块，就能顶3天。这还不是因为小时候你一偷懒就被宗主罚3天不许吃饭而发明的呢。哎呀，惭愧！太好了，丸子，以后你再也不会饿。彤彤，西门，我们后会有期。怎么会？
可恶！可恶！可恶！唯独冰牢那件事，我是不会道歉的。我也不会道谢的。折预告：这个镇子到处都是修修补补的矿坑，带我白糖下去探查一番。听镇民说，进入矿坑就只有死路一条。请看下一折：衰败，封锁的城镇。大家小心！